为一种召唤，一个梦，他们奔走在创业路上。有人说创业九死一生，他们依然选择前行。这一路他们历经挫折，却没有停下脚步。他们奋斗的足迹将带来怎样的启示？成长的背后有哪些不为人知的故事？敬请收看创业英雄会特别制作创业志。多年研发，它让普通的书写板变得不同寻常，书写的内容实时就同步到了大屏上。它以四条边框让教学内容实时数字化，实现八方共享，用技术改变世界。它就是创业者程书一。从硕士到博士再到大学担任老师的他，最后走上了创业这条路，是源于一次教学中黑板上的板书。上课的时候我们经常需要计时的演算，所以黑板上呢经常密密麻麻地写满各种公式和内容。那角落的学生呢坐得太远了，他看不清楚黑板，参差以往教学效果和学习效果将大打折扣。所以当时我们就在想，如何用我们的技术来解决这一个问题。一个灵感的迸发往往在瞬息之间，但从创意到产品则需要坚持和耐心。程书一带领团队深入调研，花了3年时间研究传感技术，2015年终于研发出了可以赋予任何平面的书写框白板加。我们把传统黑板直接升级为数字化黑板，把老师上课过程的板书全程的识别记录，让老师宝贵的教学思想被记录，形成教育资源。可是就在他们初尝成功的喜悦时，现实却给了他们沉重一击。你刚刚投放市场，结果才发现当时没有考虑在太阳光下使用的情况，导致产品无法落地推广。还有板书书写时粉笔会对清晰度干扰，我们设计时忽略了这些致命性问题。我们当时太关注技术了，总想着做到高精度的书写框，但是后来发现即使我们做到全世界第一，产品还是卖不出去。为了解决眼下的实际问题，程书一决定重新优化产品。近3年时间里，他们终于攻克了一个个难题。以前中午下午阳光强烈的时候呢，设备识别就会出现问题，现在呢全天候都是可以用的。原来老师没写几个字，粉笔会就会导出传感器，很容易出现断线问题。现在基本上老师一天写下来都不会有问题。眼看胜利的曙光即将到来时，资金问题又让他们举步维艰。所有能筹集的资金全都花完了，我们当时总共投入了500万元，后来发现还没有办法实现量产，资金的压力时时刻刻的压得我喘不过气来。那个时候我们也知道公司快没有钱了，大家都憋着一股劲，能多干一些就多干一些，有的技术人员就睡在了公司，第二天起来就接着干活，都是希望产品能尽快上市。为了解决资金上的困难，程书一决定抵押自己的房子继续进行研发，同时寻求融资机会。大家好，我是白板加的创始人程书一。2017年1月，程书一携白板加来到创业英雄会节目。当你把它挂在任何的平面，就被数字化、物联网化。在路演现场，程书一的项目获得了多位投资人的青睐。有人抢投了，来，我们看看是启迪之星的刘博抢投成功，恭喜，谢谢。现场投资人的认可和支持让程书一重拾信心，更让他没有想到的是，在创业英雄会节目播出后的第二天就发生了一个小插曲。庄总你好，我在节目里看到你。当时有人拖着行李箱出现在公司门口，主动要求成为我们的区域代理商。代理商的主动上门究竟是个别情况，
还是一次新的希望呢？上了创业英雄会的节目以后，我们在一个月的时间里就完成了全国大概20多个省市的招商加盟工作，这要是换作平时，没有3年5年是不可能完成的。全国招商渠道的迅速打通，让这家创业公司进入了飞速发展的阶段。从产品第一次在创业英雄会亮相，到签订1亿的订单，程书一团队只用了1年时间。随后，程书一借着展会的契机，将产品迅速推广至国外。这一次，他能得到国外客户的认可吗？在展会期间，我们还受到日本知名电视台的报道。在报道的过程中，他们突然发现，原来我们是一家来自中国的企业。当他们竖起大拇指的时候，我清晰地感受到他们深深的佩服，我的内心自豪感也油然而生。国外媒体的关注报道给了程书一更大的鼓励，他更加感到自己肩上的责任，他加快了产品研发的脚步。一次偶然的机会让程书一确定了升级的方向。有一次，一个四川的经销商找到我说，当地的教育资源相对于大城市而言比较匮乏。那一刻我突然意识到，可以通过我们的技术把更多优质的资源进行共享。由此，产品已升级到可以实时采集上课内容，实时数字化，这样就能将更多优秀的教育资源以更高效、低成本的方式同步给不同地区的学生。我们上课的第一感觉就是，哇，听课清楚多了，更方便我们听课和记笔记了。我回家复习的时候更加清晰这堂课的内容重点了。以前上课的一些思路灵感经常会被遗忘，用了这个产品之后能够时刻地把它记录下来，有利于我们老师及时地调整教学设计，这样子可以突破时间上的限制。看似只是为普通的黑板镶了一个边框，但是我们其实已经将普通的黑板实时地升级为了一块互联黑板。随后，程书一团队奔赴四川雅安，将这块互联黑板带进学校，为山区学校插上数字化的翅膀，将城市与乡村、东部与西部的教学资源连接起来，让偏远地区的孩子也可以享受一线城市优质的教学课程。当学校把每一节课都采集下来以后，偏远地区的学生本来没有机会去倾听这些老师上课的内容，现在都有机会获得这些优质的教育资源。2018年，产品在日内瓦国际博览会获得金奖。2018 CCTV 中国创业榜样是程书一。在那年年底，程书一荣获2018 CCTV 中国创业榜样称号。也正是因为这次颁奖典礼无意中改变了他团队中一位90后的生活轨迹。我家人希望我回老家，并且他们已经在老家帮我安排好了工作，但是当我看了颁奖典礼之后，我真正的发现了我们的产品价值所在，所以我决定继续跟着陈总干事业。2020年12月，程书一的项目再次获得1000万元融资，产品互联黑板被纳入教育部教室标准，有20000多间教室安装了产品，提供给约100万名学生使用。同时，程书一团队在全球10余个国家建立了销售网络。我们要用这块互联黑板，让世界领略中国制造。他从小随父母旅居国外，16岁获得雅思考试满分，被美国哈佛大学录取，被称为天才少女。18岁，他创办了年收入近100万的翻译社，实现经济独立。23岁时，成为中国最年轻且唯一的华籍雅思考官。27岁，又当上全球唯一的华籍雅思考官培训官。他就是郭佩仍。然而，是什么原因让他放弃这份令人羡慕的工作，走上创业之路呢？
我经常碰到大量的考生，考了好几次，依然没有考过。最多的考生考了15次。有一次在街上，有一个考生他认出我来了，当街他就跟我说，当时是因为你给我判的分数太低了，以至于后来我没有办法出国留学，而且那是我最后一次机会。我当时感到非常的痛苦，并不是因为他的指责，而是我心里一直在想一个疑问，为什么他们都那么努力，总是没有办法突破？这个疑虑一直萦绕在郭佩仍的心中，时间越久，他遇到这样的考生就越多。在一次次交流的过程中，他找到了症结所在。我自己通过培训老师，我发现很多老师用的教学方法是错的，导致整个考试会出现这样子的状况。其实我们发现孩子都没有问题，主要是老师和方法。2012年，郭佩仍决定辞职，为孩子做点什么。在寻找到投资人后，他拿着1000万元的融资，开始组建团队，开发课程。当时我信心满满的，一口气就培养了10几位核心老师，还高薪聘请了专业的校长，还有招生团队。当时我们的团队扩张到了40多号人。2013年6月，他在厦门正式开办了第一所学校。我们一开始就瞄准定制化服务，全部的教材都是自己开发的，以1对1为主，专注个性化。我们还有一些保分的方案，确保学生通过。当郭佩仍顶着最年轻考官的头衔，带着一批教师团队，本以为能大干一场的时候，却在现实当中遭到当头一击，那就是招不到生。连续2个月后只招到2到3名学生，后来3、4个月的时间都没有任何生源，这是我没想到的。我们没有课了，我们的收入降低了，很多老师都离职了。那个时候整个团队算上我就10个人。生源的紧缺已让郭佩仍心力交瘁，万万没想到的是资金问题差点成为压倒他的最后一根稻草。投资人遇到了资金困难，要抽回投资款，投资人撤资，核心教师离职，资金短缺，挑战源源不断向郭佩仍袭来。但他清楚成功的路不会一帆风顺，坚持下去总会柳暗花明。那个时候只有我和助理2个人，没办法，我们只能够开始跑市场。那时我去了很多国际学校、留学机构、移民机构等等，给他们提供了免费的服务。我们每天去这些机构和学校开展免费讲座，加强互动。迈出第一步总是艰难的，郭佩仍的策略一开始收效甚微，但这些没有磨灭他的意志。当时我就想，如果10个客户没有一个跟我签约，那100个客户总有一个跟我签约吧，什么都别想，就冲吧。那天忙到晚上9点多，我跟郭总说我们是不是可以吃个饭，他才记起来时间排太紧，我们根本没时间吃饭。2个人每天拜访不同的客户和前辈，持续了10多天后，他们的努力似乎换来了一丝成效。渐渐有别的学校和机构就开始给我们推荐少量的学生，还是考了好几次都没通过的孩子。一开始我记得只有10个学生100%通过。一传十，十传百，就这样利用口碑效应，郭佩仍和助理2个人用坚实的脚步将英学教育的道路逐渐拓宽。2人第一个月就成绩斐然，营业额达到17万元，第二个月超出30万元，第三个月直达48万元左右。于是我解散了招生团队，决定自己来做校长。我花了大量的时间研究学习市场、工资体系等一系列的专业技能。很快，作为校长的郭佩仍又重新将核心团队扩充至40多人。为了快速发展，他在2016年登上了创业英雄会的舞台。上了创业英雄会的节目以后，很快我们就累计获得超1亿元的投资金额。很多学校看到了我们的节目后，都希望引进我们的教学团队。
随后，郭佩仍带领团队分别在北京、上海、厦门、福州等城市设立分校，并与多家国际学校共同设立教学中心，学员突破万人。2020年初，受疫情影响，许多培训机构经营惨淡，艰难维持。当时线下布局已建成规模的郭佩仍团队，也面对着疫情的冲击和挑战。我们当时都放假在家里，老师们呢没有电脑，而且那个时候呢也没有课件。当时我们有一点慌，全国几千号学生的课无法继续，怎么要快速的从线下转化成线上？问题一个接着一个。即便是应接不暇的重重阻碍，也没有打倒这名乐观的女性创业者。她迅速调整状态，准备迎战。每天跟团队一起做教研，讨论学生上课的情况和效果，我们要确保孩子们的学习不受影响。2020年2月到5月，在许多企业受疫情影响较大的时期，英学教育家长的退费率为零。他们做到了很多机构做不到的事。对于线上推广，他们也开始做不同尝试，开始着手打造线上课程。2020年2月，我们成立了英学在线教育公司，上千名学生从线下转到线上上课。郭佩仍团队化危机为转机，今年他们的线上项目也获得一轮数千万的融资。在线教师达到300多名，在线活跃用户超过10万人，同时拓展了新的幼儿和少儿英语领域，并在深圳、成都、青岛等地筹划建立校区。其实能够帮助到更多人学好语言，走向更广阔的天地，我觉得我们的目的就达到了。毕业于北京大学的何好，留学回国后，在一家金融公司任职信托经理，年薪达60万元。然而，就在他的人生顺风顺水，令周围人羡慕时，他却宣布了一个如同重磅炸弹般的消息：我决定回家乡江苏盐城，开始医疗养老护理方面的创业。这个令人摸不着头脑的决定，一经宣布，便遭到亲朋好友的一致反对。做金融的跨专业做这个相当于一张白纸，太不明智了。一个女孩子创什么业啊？我反正坚决不同意。面对不约而同的反对，何豪的内心没有一丝动摇。究竟是什么原因促使他放弃高薪的职业，到一个完全陌生的领域去创业呢？我创业的初衷是源于奶奶临终前的一个请求。奶奶生病之后就生活不能自理了，家里人每天都需要帮他翻身换成药片，白天黑夜十几次。临终前，奶奶跟爸爸提了一个请求，她说：“你能不能帮我洗个澡，让我干干净净的走？”可是当时我们条件有限，没有能够做到，这也成为了我和爸爸心中永远的遗憾。每每想到这里，就觉得很伤心。奶奶的遗愿成为留在何航心中的一个心结，每每想起常让他感到刺痛。还有多少像奶奶这样的失能老人在承受这种痛苦和无奈？我又能做些什么？后来我了解到，中国有4000多万失能半失能的老人，一个个翻身，一次次洗澡，看似简单，却逐渐成为了家人的负担。我时常想，如果有一款智能护理床，能够帮助老人翻身，帮助他们洗澡，带给他们更多的尊严，让家人更轻松，那该有多好啊！于是何航怀着这份初心，与身边反对他辞职创业的亲友们展开了相持不下的对抗。就在这时，有一个人站在了何航的身后，坚定地支持他。我跟他说了，创业很艰辛，你选择了就不要后悔，我会无条件的支持你。
我爸爸是个发明家，有他的支持，我更有信心放手一搏了。创业的心意已决，何航决定放开手脚，背水一战。2011年初，何航与父亲一起投入50万，在老家江苏盐城开始研发智能护理床。我们结合自己照顾老人的一些经验，同时与一些患者和家属进行交流，询问他们的感受。困难的就是翻身，每次需要指挥的，非常非常的困难。那您什么感受呢？迟早是最大的问题。这个系列产品牵涉到几千个知识点，尤其甚至要经过上百次的实验才能确定其可行性。历经2年无数次的修改测试，何航团队研发的产品能帮助失能人群进行平卧、坐立、移动，更是首创了床椅分合功能和床上沐浴等功能。床有移动功能，上厕所比以前轻松多了。这个床洗澡很方便，即使国外很多产品也不能直接在床上洗澡。我内心真的很开心，觉得可以帮助到更多有需要的老人和家庭，我的梦想就要变成现实了。2013年，产品研发出来后不久，何航与父亲正式组建公司，满怀信心，准备大干一场。要做大事业，必须要有大牌照，所以我交了100多万一年的租金，在上海市中心找了一个400多平米的高档写字楼，花了50万元请营销公司做营销方案。然而令何航没想到的是，这刚迈出第一步，结果就交了一大笔学费。营销公司没有医疗护理相关背景，很多建议无法落地。一年下来租金都花完了，市场根本不买单，只卖出去10多张床。空守着豪华气派的办公场地，空有着对未来的无限憧憬，产品的落地生根却遥遥无期。何航意识到，没有过硬的营销团队，再好的门面也只是摆设。他先把办公室换到了住宅小区里，重新调整战略。这次他能扭转乾坤吗？我后来发现，中国90%的老人都是居家养老的，那么租赁一定是一个大市场。所以我组建了10个人的市场营销团队，摩拳擦掌的准备进军居家养老租赁市场。何总跑遍了上海50多个家政网点，忙活了大半年，但一张床也没有租出去。2014年全年没有一分钱进账，营销团队只剩下我一个人了。2014年底，何航的居家租赁战略宣告失败，创业至今只出不进，何航一时找不到新的方向。但这并没有让何航有丝毫退缩，哪怕花10年甚至更久的时间，也要为失能老人做点事情。2015年3月，产品终于获得医疗器械生产许可证，团队中有人提出了一个新的方向，但这次的方向会是正确的选择吗？有人建议说，既然证拿到了，不如试试产品进医院，我想这或许能柳暗花明呢。于是我重新集结营销团队，进军医疗市场。都说有志者事竟成，然而作为一家成立不久毫无名气的小企业，要想敲开市场的大门谈何容易。有人说床虽然可以协助翻身，但结构全部暴露在外不实用。有人说设计不合理，不能铺普通的床单，不符合医院的要求。说来说去，客户就是不买单。市场上各种质疑声更激发了何航的斗志，他开始一边做研究一边跑市场。为了设计出更符合市场的产品，他带领团队成员每天守着 ICU 病房，调研病人需求，体验老人的真实感受。经过无数次的调研与交流，何航团队对市场有了更深的了解。我们了解到，失能卧床病患90%死于肺炎和压疮这两大并发症，而预防这两大并发症最有效的方法就是高频率的大角度翻身，所以翻身成为了重中之重。我们花了大半年时间来研究，研究了自动翻身功能，翻身结构也能隐藏起来。
就这样，何航带领团队攻克了业内多年都没攻克的起背下滑的难题，将起坐时的压力减轻，同时隐藏了较为复杂的翻身结构。这一回市场会给他正面的回应吗？他们的产品翻身效果非常好，可以减少患者并发症的发病率。有了自动翻身，我们轻松了很多。正是因为有着这样不屈不挠的精神，何航带着团队在3个月内跑遍了上海、浙江、江苏等地的600多家客户，并谈成60余家合作，2015年营收达100万元。大家看到这个床板的这个部分已经开始自动的升起了。随后为了让公司更快的发展，2016年9月，何航带着产品登上了创业英雄会的舞台。登上央视平台之后，我们2016年的营收首次突破500万，相比上一年增加了5倍，一时之间团队斗志昂扬。同年，何航带领团队乘风而上，陆续获得美国、日本、欧盟、俄罗斯等国家和地区的发明专利。然而，就在团队成员认为产品已得到市场认可，松了一口气的时候，2017年新年伊始，何航当着所有技术人员的面，拿起一把锤子，砸碎了一张功能完备的护理床。当时不少客户反馈产品用起来还是不太方便，案例很复杂，我们搞不清楚，床和椅分离的时间太长了，我母亲要方便的时候根本都不能不实用。既要功能完善又要舒适便捷，何航意识到要想做好产品必须自己给自己加码。然而更高的标准却没有带来产品的突破，产品却越做越平庸，研发也彻底停滞。何航决定前往人口老龄化最严重的国家之一寻找答案，这一次他会有收获吗？我去了日本，那是全世界养老产品最丰富的地方。通过调研比对，我发现过往我们过分重视功能而忽略了用户体验。我们从极简出发，重要操作按钮减少到6个，对结构进行创新设计，轮椅从床里分离出来的时间从90秒缩短到3秒，哪怕是一个小朋友都可以轻松将轮椅分离出来。在何航的带领下，团队顺利突破研发瓶颈期，改良后的产品2017年销售额突破800万元。2018年到2019年期间，一些地方政府开始引导并支持租赁护理项目，何航决定再次瞄准居家租赁方向，借政策的东风卷土重来。他会把握住这次机会吗？我又重新组建了租赁团队，一口气花了100来万，在北京和上海布了10来个展示点，收到400多订单，我们订货了300万，产品很快就生产出来了。成败就在此一举了。为了能让公司上一个新的台阶，团队所有人都鼓足了劲儿，但是令他们没有想到的是，这场声势浩大的准备只是暴风雨来临前的宁静。2020年疫情爆发，令原本蒸蒸日上的企业陷入了危机之中，产品完全无法进入社区，退单率100%，几百万的成本全部打水漂了。硬挺了半年后，租赁团队又被减上了，大家有些绝望。刚刚组建的租赁团队被疫情叫停，囤积的产品没有销路，各种问题从不同方向朝着何航碾压过来，无休止的煎熬，他似乎快要熬不住了。每天不是不说话，就是发脾气。那会我跟他爸经常吵架，真不该支持他创业。每天大把大把的掉头发，严重的时候还会呕吐。何航看着这些产品，回想起创业的初衷，其中有无奈，也有绝望。
但是他不想辜负跟着他一路走来的团队，更不想放弃为老人们服务。他开始拼命调整状态。我不断地琢磨，既然现在个人租赁业务行不通，那可以尝试跟护理机构谈机构租赁。没想到马上就谈成了第一单业务，收入100多万。条条大路通罗马，随后何航带领团队又与3家护理机构谈成合作，他们带着自己的初心撑过了疫情。如今何航团队已与上100家医院和机构达成合作，近10000名失能老人用上了他们的产品，产品更销往了日本、德国等国家。你养我小，我养你老，何航用一张智能护理床让失能老人重新感受到生活的光彩。以前身体很不舒服，翻身坐直都成问题，这现在方便多了，状态也好多了，身体也好多了。每个家庭都有老人，每一个人终会老去，愿我们的这张床能够让天下的老人安享晚年，幸福终老。究竟是什么原因促使他拉着几个飞机发烧友就开始了创业？中毒的施药者就有几万人。他到底拥有什么技术？企业要花200多万解决的难题，他为何花3000元就能解决？修不好不烧钱，正式看到不服就干。精彩故事稍后继续。他大学时每天吃2瓶，就为攒些钱买点飞机模型配件啥的。太痴迷了，不飞行不成魔。他是陈坚秋野，一个不折不扣的飞机发烧友。从8岁起，他就对飞机以及与飞行有关的事情着迷。从最开始的模型飞机，到后来的遥控飞机，再到无人机，我都玩过，而且每周都要试飞新玩意。2010年9月的一个周末，像往常一样，陈金秋野和一群摩友到西安郊外做试飞活动。他没有想到，正是那一天的试飞改变了他的人生轨迹。碰见一位农民老哥，他说今年地里虫子多，地也多，你们这飞机要是能来给我打药就好了。一时兴起的陈金秋野对飞行器做了一个小改造，在机身上绑了一个矿泉水瓶，将瓶子扎满孔，放上药水。就这样，在田地里撒了农药。然而，这一次无意的举动，让他重新认识了自己的价值。2个星期后，我们再次去那个地方试飞，没想到农民老哥找到我们，第一件事就是要感谢我们。他说，如果没有你们，可能我今年1年的辛苦就白费了。这是陈金秋野第一次用自己改造的飞行器帮助到有需要的人，这次体验让他兴奋不已。原来我玩无人机只是兴趣爱好，现在也许能做更多的事情。紧接着，陈金秋野对农田打药的情况进行了一些调研，结果更是让他吃惊。那会儿用最传统的方法打药，一块走桥串大的地方需要1天打完，把人弄得啥活都干不了。我们也有打药的仪器，我家伙费是费力，每次打完药以后得歇好几天才能继续干活。据我了解，我国每年因打药不规范导致中毒的施药者就有几万人，致死率高达20%。当时我的心就被震撼到了。耗时耗力的打药方式，触目惊心的数据，使陈金秋野下定决心研发一种农用游动无人直升机，专门用于农药喷洒，尽自己的努力让更多农民免受其害。我觉得这既能让农户规范打药，又是我自己的爱好，何乐而不为呢？2011年5月，陈金秋野拉着一群飞行发烧友开始创业，并且顺利拿到一个航空创业基金的40万元投资，
这时的他们对未来满怀期待。10万做工资，30万做研发，我玩了十几年飞机，在现有的飞机上改装半年足够了。当时想着研发出来推向市场就能见着钱了，觉得这就是我们的老本行的事情。然而当爱好变成了事业，事情的进展远远出乎预料。研发不同于玩飞机，整个过程需要大量专业知识做支撑，以及实践中积累的经验。很快陈金秋也遇到了创业路上的第一道阻碍。半年了没研发出来，40万也快花光了。怎么保证装载量，怎么保证稳定悬停，都需要时间测试。不是我们造不出来，而是需要时间和资金啊。自信瞬间成为了自大，没有资金支撑，整个研发一度陷入僵局。刚成立不到一年的公司甚至面临解散的风险。就在这个关键时候，一笔意想不到的订单不期而至。当时一家占地4000亩的电子厂落户西安，建设施工需要无人机航拍，我也没多想，先谈下来再说，没想到很快就谈下来了，这一次就挣了70万。有了这笔救命资金，研发重新启动。3个月后，陈金秋也带领团队完成了样机。这时本应该笑逐颜开的他们，一想到另一个问题又开始愁眉不展。没人敢飞，都担心能不能安全着陆，如果掉下来光硬件成本就要10几万，我们没有多余的钱再研发了。这10几万太重要了，为了省钱我们半年都没拉工资。只有一次机会，大家都不敢轻易测试。好不容易研发出样机，却因为技术和资金的限制不敢试飞。此时的陈金秋也团队缺的就是临门一脚。后来纠结来纠结去，秋也说他来飞。不能因为怕失败就不敢尝试，我决定试飞。大概飞了20多分钟，顺利着陆了。我们憋在嗓子眼里的那颗心也放下来了，试飞算是成功了。经过第一次试飞后，陈金秋也团队又进行了成千上万次的测试。2012年底，他们成功研发出了第一代游动无人直升机。当大家都以为终于苦尽甘来，正准备推向市场之时，现实却给了他们当头一棒。有人试用后说操作麻烦，故障多，还不如自己喷洒农药。有人说担心后期保养维护太复杂了，都不太愿意去用。没办法，市场根本不买账。得不到市场的认可，团队付出的汗水和艰辛到头来却成了竹篮打水一场空。这个极端的结果让陈金秋也一时之间无法接受。那段时间在公司，陈老师手上要么是机油，要么是配件，也不跟我们说话。那段灰暗的时期，飞行成了陈金秋也唯一的解压方式。想不通的时候我会去飞动力伞，飞翔能带给我平静，也能让我沉下心来思考。经过一段时间的反思之后，陈金秋也重拾了信心。有一次当他乘着动力伞向下俯瞰田野时，他发现原来答案一直在身边。我突然想到当年我们给那个农户老哥撒药的时候用的是航模，而不是那种游动无人直升机，这会不会是一种方向？陈金秋也立即和团队重新确定方向，选择研发多旋翼直保无人机。然而长年累月的设计研发早已让陈金秋也的公司弹尽粮绝。陈总，你的这个想法很好，但是以公司目前的财务状况，没有钱怎么研发？我们这种初创公司根本没人投钱，不过幸好我有家人的支持。这次只许成功不许失败。
带着家人的信任与资助，2013年，陈坚秋也带领团队再次投入到研发当中。搞定！功夫不负有心人，年底他们顺利完成研发。为了使性能适合全国各地气候，他再次踏上了试飞之旅。我跑遍了中国的大江南北，我去过西藏，也去过新疆，还去了黑龙江，好多地方。2014年初，产品试飞任务顺利完成，并开始量产，准备再次冲开市场的大门。当时想，这就是最后一步，不成功变成人。这一次信心百倍的他们，会成功吗？又失败了，没人买，都不相信这么小的玩意儿能起作用。还有人说和他孙子的玩具差不多，很失败，觉得这几年自己什么都没做成。产品卖不出去，最重要的是资金链再次断裂。进退两难的陈坚秋也已经濒临绝境。2016年1月，陈坚秋也带着最后一丝希望登上了创业英雄会的舞台。传统雇人打印亩地需要35分钟，而用他打印亩地仅需要45秒。这一次能否让这家初创企业绝处逢生呢？一下子就活过来了。上了创业英雄会的节目以后，一周内我们接了上千个电话，订单一下子卖了100多万，开始不断有人主动找我们合作了。大家又看到了希望，从谷底反弹了。此时的陈坚秋也团队干劲十足，2016年营收突破700万元，随后他们顺势开拓市场，在甘肃平凉设立了分公司。就在销售问题逐步得以解决的时候，又一道难题摆在了他面前。当时产品没有避障系统，事故率能达到50%。如何解决飞机避障的问题，成为他们首要解决的事情。但面对不熟悉的领域，陈坚秋也感到自己的大脑一片空白。最后找到一个海外留学的团队，他们承诺了3个月就能开发完成。然而3个月过去了，系统开发却依旧问题重重。大约花了300万，1年多时间才真正解决避障问题。产品加入避障功能后，2018年年销售额达到1500万元。2019年到2020年期间，他们继续拓展市场，开拓了新疆维吾尔自治区、陕西、湖北等地的业务。这家经历了风风雨雨的初创公司，迎来了希望的曙光。即使成功遥遥无期，只要坚持前行，希望总会如期而至。陈坚秋也在小小农田里找到了人生的方向，让无人机成为农民手中的实用工具。他将儿时飞翔的梦想安放在阡陌田畴，以科技为智慧农业助力。我一定会坚持下去，让更多的农户都能用上植保无人机。2008年那会儿，我们工资才4000一个月。他放弃20万年薪去创业，那会儿我觉得他在瞎折腾。当时我是真的很不理解的。这个一直在检查设备的年轻人叫饶丽玲，2006年毕业于清华大学热能系，先后入职大型国企和世界500强企业，负责工厂设备的故障研究工作。是什么原因让饶丽玲毅然辞掉工作，选择创业，要自己闯出一片天地呢？我发现部分企业因为用水不专业，容易导致很多设备结构、穿孔等问题，维修费在几10万到几100万不等。同时，因为技术封锁，不能彻底解决目前的问题。2009年3月，我决定从深圳回到厦门来创业。就是这一腔热血让饶丽玲走上了创业之路。
并用3年时间将除垢和防锈蚀技术攻坚下来。当他满怀期待决定大干一场的时候，初出茅庐的他没有预料到一道道难题接二连三地出现了。上门找活干也被拒绝，持续没订单，没有客户支援，再好的技术也没有人买账。这条创业之路受阻，面对市场这一难题，他又该如何解决？只要有一丝机会，老总就上门拜访谈合作。每天不是拜访客户，就是在拜访客户的路上。但是我不擅长销售，几乎每天都会遭到拒绝。有段时间，他白天跑客户，晚上就在看销售的书。您看您是什么时候比较方便？有哪些重要的心得对您的环境不会造成任何污染？找视频、看书、关起门来练，大概一个月左右后，客户开始愿意跟我交流了。功夫不负有心人，创业第3年，饶丽玲的坚持换来了一个特别的机会。一家国内某知名企业，他们的大型中央空调坏了，厂家修不好，换一台新的要200多万。我们分析断定是因为水处理没做好，产生污垢，引发设备故障。我跟他们说3000元就能解决问题，修不好不收钱。厂家都没法修理的空调，饶丽玲却保证修不好不要钱。周围人都认为他自不量力，整个团队一度陷入自我怀疑的状态。老总说3000元能修好，其实我们心里也没底。一面是挑战，一面是危机，他能把握住这次来之不易的机会吗？7天时间我们就把设备修好了，比原来还能多承载一个车间的负荷。说实话，当时我很兴奋，我感受到了我们的价值所在。企业要花200多万才能解决的问题，饶丽玲仅收3000元就顺利解决，团队一战成名。这个事情在业内传开之后，一个真正让他们站稳脚跟的机会来了。厦门一家知名造船厂找到了他们。他们的生产设备才买了3个月，经常发生故障和停机，因为生产任务重，无法停下检修。我们只能通过历史数据判断是水处理不当导致结构引发故障。对技术难题早已轻车熟路的饶丽玲自信满满，并没有觉得这是一件多么困难的事情。但接下来发生的事情却是一波三折。我们的水质不可能像你们说的那么差。你们的判断我不相信，你们的结论都是停留在理论阶段，太过片面，我们无法信服。客户说用的自来水很干净，认为我们在瞎说。他们觉得仅靠历史数据就判断出问题不严谨，是在吹牛。从上到下，客户的每个部门都认为我们只有理论，不值得信任，还是决定花28万采购新部件。连尝试的机会都不给，就被拒之门外，这让饶丽玲备受打击。面对似乎即将失之交臂的机会，他会就此罢休吗？当然不甘心，我找客户反复解释原理，并承诺修好只收10000块钱，修不好的话分文不收。最终他们同意再给我们7天时间。为了抓住这最后一丝机会，团队抓紧一切时间测试解决问题。本以为皇天不负有心人，但结果却像一盆冷水浇灭了他们的热情和希望。问题的复杂程度出乎我们的意料，我们的技术解决不了了。7天到了，我们没有完成任务，客户内部炸锅了。你们没有能力解决问题，你们到底是否真的清楚该怎么修好？你们没有能力解决问题，你们没有能力解决问题。曾经引以为傲的自信，如今在客户眼中却成了极大的自负。这个重要的业务被迫按下了暂停键。就在饶丽玲整理检修报告准备收拾行囊之际，一份测试数据似乎成了他们最后一根救命稻草。
我发现虽然没修好，但机器不再停机了。我又反复找客户说，新部件到厂里还有一个月的时间，让我们再试试。好说歹说，客户又给我们一次机会。客户要求的时间只能在凌晨两点到六点和中午的十二点到十四点，这样算起来一个月也就180小时，太紧了。不管多难，在饶丽玲的眼里，这是难得的机会。她比任何人都清楚这一战的成败至关重要。嘈杂的机房又出现了他们团队忙碌的身影，可是面对多次未解决的难题，要在180个小时之内解决，这一次她能力挽狂澜吗？白天黑夜我们都待在机房，困了我们就在机房里铺上纸皮休息，机器就一边嗡嗡的响，有的人在一边打呼噜，大家轮流休息。饶丽玲团队拧成了一股绳，大家心底里的那份不甘心不认输成了他们坚持不懈的动力。不到一个月时间，我们将设备修复如新，至今未发生过任何一起故障。前线告捷，饶丽玲团队终于打赢了这场翻身仗，并逐渐在福建省站住脚跟。2013年到2015年期间，他们与当地的食品、化纤、电子等60多家知名企业达成合作，而此时顺风顺水的饶丽玲似乎又在筹划一场冒险。我们不再为生存担忧了，开始想让技术走向全国。2016年3月，我决定把总部迁往北京。带着将产品推向全国市场的梦想，饶丽玲带着团队满怀信心地来到北京。正当她准备大展拳脚的时候，一件事情令这家初创公司再度风云突变。我们完全不熟悉北方市场，没有渠道，当时很迷茫。当时我们都住在民房里，很多同事不习惯北方的生活，大家开始待不惯了，都要回老家。为了企业的发展，饶丽玲不得不背井离乡，她每天都在忍受与妻儿的分离之苦。孩子刚满1周岁，每天孩子都要跟爸爸打电话，可是他也回不来，觉得既没给他们好的生活，也没给他们亲情的陪伴。对妻儿的愧疚，对团队动荡的不安，北方市场的重重困难，这些像一块块巨大的石头压在饶丽玲的心头，让她喘不过气来。此时的她又将何去何从呢？北方市场我不了解，但跑市场我有经验，我又回到当初每天跑客户的状态。看着老总这么坚持不懈跑客户，我们也想跟着他赌一把。精诚所至，金石为开。饶丽玲身先士卒的行为稳定了团队信心，同时北方市场的探索也开始有了新发现。一个前辈告诉我，有一家大型钢铁集团，他们的水处理费用太高且效果不好，所以他们正在寻找其他的服务商。虽然有一个机会就摆在面前，但他们从未涉足过钢铁行业，饶丽玲决定做一笔不赚钱的买卖。我非常需要这个机会，就提出按成本价做样板工程，客户也接受了我们的方案。就这样，饶丽玲团队花了3个月时间，最终把客户的水处理费用降低40%，成本降低200多万。同年，饶丽玲团队与4家钢铁集团签订了超过1000万的合同，他在北方也渐渐扎下了根。大家好，我是来自岛决水处理的饶丽玲，今天给大家带来的项目是工业水处理的综合解决方案。为了对接更多资源，快速发展，2016年8月，饶丽玲登上了创业英雄会的舞台。上了创业英雄会的节目之后，我们2016年的订单首次突破3000万，是2015年的3倍，对我们有脱胎换骨的影响。随后，饶丽玲带领团队将战略方向瞄准商用建筑行业，
近一年时间就与广州近70%的五星级酒店达成合作。就在大家都在享受成功的喜悦时，饶丽玲却始终心里有些不安。我个人比较担心资金链的问题，但既然股东会决定了这个战略方向，我们就义无反顾地往前冲。看着大家都干劲儿十足，饶丽玲也在犹豫是不是自己多虑了。终于，她担心的事情还是发生了。资金链断了，建筑行业回款慢，工资发不出来了，离职潮出现了。身边的兄弟姐妹走了一大半，公司只剩下不到20个人了。看着越来越少的员工，面对内忧外患的现状，前所未有的孤独感向饶丽玲袭来。那时候觉得天塌下来一样，整晚整晚的睡不着觉啊。那次对她的打击确实很大，不到一个月，她头发白了一半了。多年艰辛换来的成就，在这段时间逐渐化为泡影。回想曾经他们一路摸爬滚打，踏过多少泥泞才走到今天，饶丽玲不想退缩，但若继续坚持，眼下的巨大危机她又该如何应对？我一方面积极找核心骨干谈心，另外一方面积极的回笼资金。新人都走了，我们老人觉得应该陪他一起挺过去。最后剩下我们这群老兵，生死看淡，不服就干。团队骨干的力挺，让这家公司得到了喘息的机会。随着新一轮的投资注入，饶丽玲团队进入新的发展阶段。截至目前，他们依托自主的水治理技术，每年的节水量等同于再造30多个西湖。每年节电量够北京使用近一个月，能为国家节约大约60亿度的电和大约5亿吨的水。饶丽玲与工业水相伴10年，只为用工匠精神守护健康的水环境。希望通过我们的努力，能节约更多的宝贵资源，让每家企业的生产更高效。从零到一，有些目光顺应潮流，有些目光改变世界。他们伴随时代的脉搏，敢为天下先。他们给生活以温暖，给人们以力量。他们将自己丰盛的理想置身于家国建设的洪流中。这些创业英雄在这里欣然相聚。